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刚刚，首先的话呢，我们这个程式解完之后的话啊，其实还没有完全做完啊。那请各位稍微注意一下，就将来哦，那个你们写程式的时候字太小，对不对哈？我是建议你们至少把那个字稍微放大一点啊。程式的这个地方的有没有太小？预设好像是九号字，那请记得哈，那个设定的地方在工具选项，选项里面有个撰写风格哦，工具选项撰写风格哦，我是建议了哈，至少14号字，不然的话我觉得看太小，因为那个我们学校的笔电尺寸太小了哈，如果你用9号字，真的看得很辛苦了。OK 哦，好，那把它稍微变动一下，字大概至少14吧，如果你觉得14还不够，16也 OK 的哈。好，按确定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就是把两个程式写出来，但是它目前执行只能单一个，有没有执行一个？但如果说你要全部的话，怎么做全部？哎，全部的话，当然哦，你想说那是不是说我可以怎么样？哎，清除的话，如果要清除两个，怎么清除？其实很简单嘛，把这一行复制，然后这边改成五就好了。哎，四五了嘛，行，哎嘛，两个了。那如果还要再两个呢？啊，再把这两段复制一下。啊，贴下贴到底下吗？然后再改什么？四五六七，那总共的话有几个？Ctrl 向下，有103。哎，那你是不是贴到一百？啊，当然不是了哦。所以，程式里面我觉得最厉害的地方哦，哎，就是说呢，只要是重复做的事情，你就要想到用回圈。那尤其用 for 回圈最常用到。那也就是说了哦，其实我是觉得大家应该很讨厌做重复的事情，每次都重复一样的事。那当然，这个时候你就要想到用电脑来做了，哦。那再来的话啦，其实我电脑好处就是24小时可以不用关机啦，放着它自动会跑。所以现在很多程式哦，时间到就自动跑，你可以把它做一个 schedule 嘛，有没有？时间到做什么程式，其实帮你做什么样，取得什么资料，做什么报表出来，啊，哦。而且它不用睡觉了，可是人要睡觉哦。那这个地方我们要怎么样把那个 for 回圈写出来？首先的话，我把它恢复哦。OK，这个其实是错误的了哈。那当然呢，我们要怎么写？首先的话呢，你要学会一个叫 for 回圈的东西。那 for 回圈怎么写啊？首先的话，请你在 sub 的下方按一个 enter 哦，就是多一个换行，然后按一个 tab 键之后的话，再打一个 for。那 for 的叙述的话很简单。for 后面加一个变数，习惯用 i 哦，for i 等于哪一列到哪一列哦，第四列到哪一列呢？你可以 Ctrl 向下，哎，Ctrl 向下，哎，到103列有没有？Ctrl 向上，哎，有没有？第四列到103，所以你可以在这边打一个4空一格，到的话就 two 空一格103哦，跟他讲，跟电脑讲说哦，哎，你帮我跑这个范围，那列的数量呢，就是帮我在四到103里面变动，然后后面加一个 next。next 是什么意思呢？其实基本上就是四嘛。下一行 next 跳回来哈，它会跳回来啊，跳回来就是加一的意思啊。所以哦，四，然后跳下一个，就是五，再跳下一个六，直到呢103为止停住了。所以呢，接下来你可以怎么做呢？可以把底下的这一行程式放到 for next 里面。啊，一般习惯是选取之后拖拉就可以了，它会移过来哦，然后按一个 Tab 键，让它换到下一阶。哎，为什么下一阶？因为它是在这个回圈里面被执行的哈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你只需要再把这一个什么程式里面改一个地方就可以了，改哪里呢？把这个四怎么样改成 i 不就好了？OK，那它就什么？哎，sales 4个，有吗？下一个弹回来，变第五个、第六个、第七个啊。所以其实，假设我按 F8 好了，F8 是主行哦。如果你按这个，就全部跑完。如果按 F8 哦，它就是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有没有发现？四个、五个。按你 F8 的话呢，你也可以呢去观察一下这个变数里面的变化。游标只要放在变数上方。他就会告诉你说啊，你现在那个变数里面的值到底是多少？哎，那 next。不过当然你一直按，你要按100到108，103很累。你接下来就可以直接怎么样，把它全部执行了。OK，好。
这样的话呢，哎，全部 OK 了。那再来的话哈，哎，那如果说门号公式不是也是类似的吗？所以哦，一样，你可以在门号公式的这个地方按 Enter， 啊，最右边按 Enter 啊，然后把这一行有没有复制上来？一般复制是按 Ctrl 键啊，一样哈，拖拉加 Ctrl 键，啊，然后呢 Enter 两下，打一个 Next。把中间这一行呢搬到这里面来，然后按一个 Tab 键，哎，那这个把它往上一个哈，就是让它上一阶 ，OK， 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基本上哦，跟清除做一样的事情，你可以怎么样把它执行看看，它怎么没跑好？因为这边少改，要把它改成 I， 有没有执行？哎，全部都跑完了。可是呢，有个地方不 OK， 哪个地方呢？哎，输出结果为什么全部都一样？哦，因为我都一样的公式，全部都 F4， 对不对？所以呢，理论上应该是改哪个地方？哎，必须要把这个四嘛，这个四改成多少？改成 I 不就好了 ？OK， 好、哦。那有同学说，老师，那是不是说把四改成 I 很简单啊？那我就直接把这个四有没有直接改成 I。如果你是这样改的话，你会发现执行哦，它会变成哎 ，nan 问号 ，nan 的话表示仅是错误了哈，错误的讯息是名称的错误。哎，名称为什么出错呢？特别注意哈，跟各位讲这个问题哦，也是同学经常遇到的，是呢，刚刚的这个四有没有？其实哈、哦，它是在这个字串里面哦。这字串是双引号开头，双引号结束，有没有？就这个哦，是文字的开始，文字的结束。那四刚好在这个文字里面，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四是文字还是数字？哎，看起来是数字 对？没有，它是文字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是在文字里面的部分哦。所以哦，你不能把它当数字哦。虽然我们看起来，我们眼睛看哦，是这个数字，但实际上啊，在 Excel 里面来看，它是文字。OK 哈、哦，所以电脑它会认为它这个地方是文字哦。那我如果要把这个 I 放进来的话 ，I 是一个数字，放到这里的话哦，特别注意哈、哦，这个也是今天最难的部分。你必须怎么样？先把文字切开，切成两半。然后再把它放在中间，中间的话如果要串在一起哦，还必须要配合 and 符号。所以哦，怎么做哦？教各位一下，因为这个部分同学观念都很不容易，搞懂了。因为我发现哦，常常解释到这里，同学都脑筋转不过来。你要说老师，明明我看到四就是数字啊，还有什么？ OK， 好，地方哈、哦，这个四哈、哦。对对哦，它是文字哦，哦不是数字哦，所以如果我要在这个地方把它变成 I 的话哈、哦，这里的话，请各位哈、哦，也许你假设你还是没有办法完全理解的话，你可以先把口诀先背起来好了，有点像背九九乘法表一样，先背起来。那背的方法很简单，就是哈、哦，先切开，那怎么切开？两个双引号移到中间，那实际上就是啊，你可以看到有没有，这是不是切开了？前面一段，后面一段。有没有？然后呢？啊，怎么把 I 串进来？一串一定要 and 符号，所以 and， 然后再移到中间，再加一个 I 就可以了。那另外还有一个地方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就是 and 符号呢前后一定要空白。哦，大概是这样。所以哦，如果你假设记口诀的话，先选到那个数字，选到四的地方，然后呢，两个双引号移到中间 ，and 移到中间，再加一个 I。然后呢，并且把 end 符号前后都要空白，这样子 OK、哦、如果你实在是还不太能够明白为什么的话，先把口诀记起来。如果你口诀记起来以后照着做就 OK， 保证不会错，一定就完，一定就可以做出你要的结果了。哎、哦、呀，这个是有没有？串号两个移到中间 ，end 两个移到中间加个 I， 然后呢把 end 前后加空白。那就 OK 了，所以应该有三个 step， 一两个双引号移到中间，二两个 end 移到中间，三呢
加一个 i， 然后把这个 end 前后加空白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做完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再执行这一段程式，把它执行一下，那应该就可以看到我们要的结果了。OK， 好、哦，有没有？这样的话呢，就等于你自己写的，把那个一个 VBA 的公式输，把 VBA 啊、哦，把 Excel 的公式输出到储存格里面的。OK， 好、哦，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。刚刚的重点哦，特别是一，请你在这个程式里面呢加上圈，哪一列到哪一列啊、哦，一个 fullness， 然后把刚的公式丢上来，把原来的四改成 i， 这个一样，把四改成 i。那后面的话呢，这边的话，因为它是文字，所以呢，如果你要变的话，记得哈、哦，把原来的四哦，不能直接放 i， 而是要串 i， 啊、哦，串 i 的话就是刚刚讲的那个规则。OK， 那请各位试试看哦。